最美不过瞬间，两个人心照不宣，信任占据心田，思念随心而变，猜测你的小情节，这种感觉陪你浪漫岁月，承诺并非来得普遍，爱的讯号在画面里对着同一颗流星许愿。你一个大男人，怎么还没我一个受伤的女人走得快？你以为我跟你一样，皮糙肉厚的？哎，要不是为了你，我怎么会受这伤，还沦落至此？我没让你救我。哎，你呀，全身上下就一张嘴。你不也是？这是要干嘛？无礼！别动！不是已经包好了？你还在干嘛？嗯，哦，怎么将他受伤的事给忽略了？他因我而受伤，刚刚又为我涂药，我岂能再见他一次？我给你包扎。你想死呀？在你死之前，我是不会死的。轻点儿。哎，你踏踏实实待着吧，越帮越忙。本来也不是我干的事。是是是，幸好呀，我也下来了，要不然这荒郊野岭的，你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有什么意见你说呀，别光吱声啊。嗯，没什么。
虽然呢也不一定成功，但是我还是得试一试。哎呀，你快拿着！哎呀，肩膀疼了，拿不住了啊！哎呀，快拿着！你怎么对这些事这么的熟练？我从小就没有父母，一直在街上长大，有的时候呢饥一顿饱一顿的，直到师父把我领回大院。你13岁被你师父王十三收养，你怎么知道？那你13岁前发生了什么？我不记得了，就好像失忆了一样。但其实我试着去追寻过，好像也没有什么用。后来呢我就想开了，反正我王瑞却活在这个世界上，开心一天是一天。是啊，开心的度过每一天。其实我有想过，我已经我想管你啊，要不是我误入王府成了你的王妃，现在又一起在这谷底生存，你以为我乐意管你吗？嗯，你应该好好感谢我才是，是我叫你不用每日游走街头，还给了你师父师兄足够他们这辈子都花不完的钱。好好好，我谢谢你，我的好相公，好王爷。来来来来来来，都吃两口啊，堵住你这张嘴。吃，吃啊。其实我还挺想知道你为什么会被刺杀。知道的越多死得越惨。切，不想说就不说。如果你想知道，我倒是可以告诉你。得了，我不想知道。
有些事情你能忘记，我不能。记得我第一次被刺杀的时候，是在8岁。那天晚上，我被一股奇怪的味道熏醒，我能嗅出危险，却因着嗅觉，不能在没有熟悉味道的地方过夜。瞬间，两个人心照不宣，信任占据心田，思念随心而变，猜测你的小情节，这种感觉陪你浪漫岁月，却因着嗅觉，承诺并非不能在没有熟悉味道的地方过夜，爱的讯号在画面里对着同一颗流星许愿，那这味道够熟悉的人爱过的是真诚，就像初次见面记得你的温存，暮色如黄昏假装深沉，带着夜晚的露水敲开心门，不知从何时开始，越来越看不懂你，我们共同拥有的难道只剩距离，不怕再多风和雨